有港男在网上分享，近日同中学同学聚会嗰阵，其中一位同学携同丈夫出席，席间人夫炫耀近日升到经理一职。问楼主从事咩职业嗰阵，楼主表示自己喺屋企楼下图书馆翻工。人夫听后即刻嘲笑佢：图书馆唔系只有师奶、阿伯、学生哥做嘅咩？仲笑问楼主老婆系唔系要出嚟做嘢帮补家计。之后人夫继续吹嘘自己威水史，指近日获加薪4000元，有近30000元人工。楼主忍唔住讲咗一句说话：我做图书馆，有31750元。大家当时沉默咗10多秒，最终人夫突然声称有急事先走，两夫妇急急脚离去。唔少人大赞楼主做得好，这个分享非常治愈。不过都有网民认为，私人市场有奖金花红，而且人工升幅可大可小，仲话过几年可以再比过，